只要抓前面的四个嘛，零到三啊，所以自动输出就是三，就是四则新闻，就刚好焦点新闻，所以你一段时间 run 它一下，好，你会发现呢，它就会自动显示出来了啊。当然哈，未来如果说你要能够自动更新的话，自动的嘛，自动化，我发现哈，一般的书里面网站是用那个内部的有一个叫排程功能，不过那排程功能变你要先设定才 OK。后来我发现哦，其实 Python 本身的那个自动执行的功能并不强大，可是呢，VBA 的那个什么自动执行功能比较强大，它有一个 application 点 on time 方法，所以呢，像我哈，就通常是用什么用 VBA 写那个自动执行功能，去呼叫 Python 的程式去执行，OK，所以自动排程也可以两者互相搭配哦。啊，如果你想知道哈，怎么写哦，我记得我好像有整理那个在云端白板里面吧，好像有放在云端白板里面的那个有一个叫什么啊，自动执行。哦，所以如果说你将来哈要自动执行一些东西的话啊，它预设是排程工作啊，不过我觉得排程工作其实基本上不好用，你来有兴趣的话自己试试看。也就是说你要让那个 Python 自动执行的话，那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呢？哈，我记得好像我在这底下有补充用什么 VBA 执行 Python，把两者互相哈混搭着用，反而我觉得更好。为什么？因为 VBA 的那个排程功能，它可以设定每天的几点几分几秒去执行，也可以每一段时间去执行，甚至比排程还更好用。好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啦，而且程式化也比较简单，开起来就可以了。所以如果兴趣同学哈，不妨可以自己再执行一下，单次执行，不断执行，好，OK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今天讲的东西再跟 VBA 做串联，好啊，这样的话其实可以做很多的应用哦，OK。所以两者之间并不是互相取代哦，应该是互相协同哈，互相应用才对哦，OK。所以有兴趣的同学不妨可以自己试试看啊，主要是利用什么？application 点 on time 方法，然后呢，多久？比如说5秒钟跑一次的话，那你就可以 run 什么？run py 哈，就是 run 这一只程式啦。那它就每5秒钟 run 一次。啊，如果你要5分钟的话，你就把这边改成5个小时的话，这边改一下，10分秒嘛。啊，这样不就一段时间可以 run 一下？哦，所以 VBA 跟 Python 可以互相呢协同应用。哦，所以这部分给各位参考一下。啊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应该原创性还蛮高，因为网络上这不是看网络上任何的文章，是这是我自己写出来的。OK 哦，那提供给各位参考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 ET 的 day。那 ET 的 day 第一个啦，网址啦，因为那里面哈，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，看到的是焦点新闻，焦点新闻里面的这一个部分，假设我今天希望把这里面的所有新闻通通抓下来，那包含它的超链接。不过你会发现啊，这个区块哈，这边有即时人气，那这边有一堆新闻，所以如果你今天要抓那个焦点新闻的话，应该我们是按右键检查。可是检查你会发现哦，它一样会有个 A，可是问题来了，它只有 A，但是它没有什么，没有 class。意思就是说哈，如果你今天把所有的 A 抓回来的话，会变成这个网页里面只要有超链接的地方，全部都会抓到。那会变成怎么样？太大了，范围太大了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假设啦，你今天没有 class 的话，那你变成怎么样？我讲过，你要往上去抓，所以往上面的话，你可以抓到什么？抓到它的上一层，上一层是 H3，对不对？那 H3 的话，你会发现啊，这个网页里面有 H3 的又太多了，有一堆，所以你变成怎么样？你可能又要再往上去追，所以基本上我大概哈做的结果是。第一个哈，我追到最上面这个 block 这个区块的话哈，它是一个 div 啊，div 就是什么 deliver 啊，就是它是其实是一个区块，它帮你做这个部分的排版。假设我今天呢，我要的是这个区块，它的 class 是什么呢？class 是叫什么啊？block 这个什么 focus news 所以这个部分，那我可以怎么样？先抓这一个区块，抓完这个区块之后，再往里面找，找，你会发现哦。这个区块里面呢，哈，
我找到之后，那我再找到它里面的哪一个呢？哎，这个不是 bug，这个在网上会有一个，假设我今天要外面这个区块，哎，我可以游标再往上哈，比如找到这一层，这一层的话叫 block content 哈，里面的资料，一层一层一层的抓，抓到之后的话呢，最后哈才就可以把我们要的这一个部分呢，分别把它捞回来。不过要怎么做哈，请各位也许先大概观察一下哈，这里面的程式，好，然后呢，待会我们就逐一逐一的哈，让各位就是秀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怎么样把那个有点像怎么样，我要的东西好像就是抽丝，就像挖黄金一样啊，可能你那个黄金金矿里面可能还有别的东西嘛。那你就要淘金，慢慢把那个黄金部，就是你要的部分，把它抓出来了哈。所以 request 把整个网页抓过来，然后我们再去切割这个 block，这个 block 不是全部都要，我再往里面切割，再往里面切割，那要怎么写哈，才会得到我要的东西呢哈？所以请各位也许先稍微观察一下哈，尽量善用那个右键哈，然后检查。并且进到里面哦，你会发现每一个区块，每前面都有箭头哦。那个箭头你可以点一下，三角形的箭头有没有？它是收折的，它可以收折哈。所以你可以借由收折呢，去了解每个区块每一个区块的那个整个就是结构哈。那知道这个结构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待会哈再针对这个结构呢哈，分别把我们要的资料呢全部抓回来哦。那个部分没有的话，那我们第一个你就要什么？按右键检查。那当然哦，我们现在他用 request 全部都抓下来了，抓下来之后呢，但是我不要全部，我要某部分哦。可是他目前的这个 A 后面没有 class，我变成全部都抓，那变成太多了，而且我没办法分。所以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可以往上找，找什么呢？找上一层哦。所以基本上呢，我们可以找它的上一层是 H3，然后呢 H3 的上一层。可以找到 content，其实怎么知道哪一个啦？其实你可以游标放上去，它会有那个阴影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你可以观察一下，比如说我游标放在这边，它刚好就是这个区块，那表示说呢，这个区块其实我就是要整个切回来，然后再往上一个区块的话就是这个，所以我可以怎么样呢？第一个我可以先把这个区块焦点新闻先切，所以我第一个可以先写一行程式哦，假设我今天。要逐个逐个切的话，第一个我可以用 SP 好了，就是 Beautiful Soup 哈，帮我放什么呢？哎，放只要放一次，因为里面焦点新闻那个 block 只有一个，它是 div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，在这边找到它的这个 block，它的那个标签是 div，然后呢，它的 class 是这个，所以把这两个复制过来，OK，那所以复制过来之后，把它 print 出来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底下哦，把它执行一下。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就会刚刚好，就是只有这个区块的东西的文字，你会发现，但是还有一些是我不要的啊，所以我可以怎么样，先切到这一段的，哎，已经很接近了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可以再往里面切，可以再切什么呢？哎，可以再把，特别注意哦，可以再把那个，就是再往里面切的话，我可以再把那个 block content 哦，再找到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不过看起来哈，这两个到底哪一个比较接近呢？你可以试一下，比如说我这边这个可以把它 mark 掉，然后呢，我再往里面找的话，我这边可以再把它 print 出来，你会发现呢，它找到的 SP2，点 test 好了，里面的资料帮我把它 print 出来看一下，哎，是不是又更接近了？看一下好像，哎，又更接近了，比那个刚刚的东西哈，好像又，好像少了一些东西了哈。那所以呢，我建议干脆直接用这一个会比较 OK，因为这个等于外面一层，好像还有多一些东西啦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就往里面再找，哎，往里下一层的话，那我希望找到什么东西呢？再往里面哈，就是这一层，content 里面的话呢，基本上哈，它再往里面，它还有一个这个里面 content 往里面找，你要不要放这边哦？然后。content 部分，你把它收折一下，可是它好像，这个 content 里面的东西，应该是往这个区块 block 再往下，
干脆就按右键检查一下，找到这个区块，然后那一层一层的去找了哈，啊，往下找的话哈，我再找这个按右键哈检查，然后往上，所以其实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说你可能要去针对哦这些东西去逐个逐个去看。那如果说我找到 content 啊，其实这个 blog content 在这里这个区块哈，啊，因为它名称很多都叫这个哈 content。所以你可能要确定一下你找的那个是不是你要的啊？如果是的话呢，再往下找，哎，再下一个 H3， 所以我们可以怎么在里面再去找到它里面的所有 H3。 H3 的话实际上就是上面的标题，那这个标题里面的话呢，我把这里面的东西呢再逐个逐个，因为我要的 H3 里面还会有我要的东西，所以再往里面找的话，再把这个那个 H3 放到这里面来再去找，那我又取一个名称，也许叫 ST4 好了，我习惯就是一层一层往里面找，然后呢再去 find 什么呢， H3 里面只会有一个超连结，那我把这个超连结找到之后的话，那分别把这个超连结里面的那个文字跟它的超连结 print 出来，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这样的话理论上应该就可以完成我们要的结果，我试一下把它执行一下焦点新闻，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看到的就会刚刚好是我们要的那个部分，哦，所以基本上呢我这边，哦，主要就是先第一个我找到那个 blog content， 那我确定说第一个就是它，那我就没有 find all， 我就 find 第一个，那这个是刚好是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的了，所以我就直接，如果不是的话，那恐怕你可能就要用上面这个就是blog 这个 focus news，哦，那再分别怎么样去往里面找这个标题一，然后呢它的超连结一层一层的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你可以从那个这个检查里面哦，可以看到它的结构哦，一定就是这一层哦，因为我发现哦，它一层一层往下哦，其实你用 content 也可以，不过好像 content 倒不如用在下一层，它有点像一个框框里面又一个框框了哦，所以最好是比较里面那个框框。OK， 所以你用 content block content 这也可以，不过 block content 好像里面有好多个，哦，所以怕说如果你找错的话，比较精确应该是这个，所以我刚刚把它改成这个，那变成我找到这一层之后，那这一层里面的话有两个 box 1 box 2， 所以基本上它左边是 box 1， 右边是 box 2，哦，所以有的时候这个其实我觉得抓那个，哦，网络上的资料最麻烦的地方就是你要去观察，而且你还是要会用这个工具哦。其实会用这个工具，有时候哈，你慢慢就是理出一个规则性。那以后呢，你要抓哪一部分资料，就会比较容易一些。所以我这两个 bug 一跟 bug 都要，所以等于是说我干脆抓这一个。然后呢，就里面的话呢，它有很多 H2， 所以里面反正呢这一层我抓到了，我再去抓里面的 H3 里面就会有 A。A 里面呢就会有超连接，所以我写完之后的程式哦，就是这样。第一个，我先去抓这一层，对不对哈？啊，用 find 哦，因为只要抓一次，只是第一次就先把那个框出来了。OK， 第二的话呢，再去 find 它里面的 H3， 因为它里面有 box 1 box 2都有 H3， 那我就再去把它的 H3 抓出来。啊，这个时候因为 H3 里面有很多个，所以你要必须什么 find all， 意思说把这里面的所有的 H3 有没有？这两个都要，然后还有哪一个呢？这边的 box 2里面的这么多 H3， 所以基本上就会有找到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大概有16个吧，哦，把这些 H3 通通帮我抓下来。抓下来之后的话，再把 H3 里面的 A 在这里，哦，的 HRIF 抓下来。所以呢，我们程式就是先把所有的 H3 抓到 ST2，然后再从 ST2 里面呢再去爬什么爬 A，哦，啊，因为里面只有一个用 find， 然后把里面的东西分别抓文字跟抓网址，然后执行，啊，看一下应该理论上 OK， 诶，看到结果，哦，应该没问题啦，不断更新，哦，跟那个是金正恩，哦，跟文在寅好像，哦，第三次会面的，哦，然后廖俊我看一下应该结果，诶，没错，哦，这个，然后诶，廖俊好，所以抓出来的结果就是我们要的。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哈。所以这种方式的话哈，就是如果当我们要找的那个 A 的
那个超连结里面哦，它没有 class 的话，那我们可能就必须用第二种方法，就一层先抓到它最重要那一层，然后再往下往下哦，分别把资料给抓下。那我刚刚那个程式也把它发在云端上，如果有需要的同学哦，可以参考一下那个我们云端白板的0604哦，那个0604里面那个网页截就是资料截取里面的edit 的这一部分。好 ，OK， 我刚刚有把画面再更新一下哈。里面的话就是把那个 div 先抓第一层，好，那以后的话慢慢要学会如何去观察那个网页里面你要抓的部分，好，然后试着也利用类似的方法了哈，反正就可以把你要的部分呢逐一的抓出来。那抓出来之后的话呢哈，我想就是请各位自行再利用那个前面讲过的哈，也许把它存成一个档案，或者是输出到资料库了哈，把它储存。好，不过后面部分可能要请各位自行再把它加上去了哈。那程式其实也没几行，像刚刚这个已经稍微是比较复杂的这个程式哈，不过写完之后的话，大概顶多也才十行程式了。好，所以其实即便再怎么复杂哈，也大概不会有太多的程式嘛，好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。那我们也先下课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那个后面的范例齁、哦。